现在我们要去看袋鼠，然后这整个 vlog 就是给你们看一下。但这个不是 vlog， 这个是 challenge， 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一下会看到什么东西，我们就一路上，到那边狗狗。现在11点半，要12点了，冲 ，Let's go！ 现在我们要去漂移，电梯里面可以讲话了。OK， 如果你们不喜欢看，你们可以直接按掉，不要紧。OK， 可是你们喜欢看那种野生、那种冒险的东西，你们就看这一集了，因为我们不懂会发生什么事情，会看到什么东西，所以 Let's go。明天我就要离开这个地方了，狗狗，你会想我吗？啊？你会想我吗？你讲呢？要留点神秘感。神秘感。这段时间我真的很感谢狗狗还有它的家人的照顾，所以 OK， 我不要讲话，因为已经看不到我的脸了。OK， 我们今天最后一个晚上了，因为他答应我要带我去看袋鼠很久了，然后就今天去看咯。OK， 看不到我了。OK， 我们路上见。Fast and Furious 的下一集就是我们拍的了。会看到什么动物啊？除了袋鼠之外，野兔子哦。野兔子，你们平时最常看到是袋鼠哦。也对。还有什么更特别的吗？啊？有看到狐狸，可是看到它的影子走过吧。可是他们讲狐狸，我是还没有看清真面目啊。我希望狐狸很难看到啦，因为狐狸跑太快了。你看过狐狸精吗？那个正宫一来的时候，狐狸精是跑最快的，所以。对，这个是有 match 到的，所以他们发明狐狸精这个字是没有错的。你觉得有理由吗？有。这条路时常会看到死掉的动物啊，所以我们要看黑不黑啊？忘记了。不会下。开始在说话，因为那些只为你而傻哑。见到这一个脸颊，错过了跟你爱，说了的话更可能一定不会差。为了是坦白自在说话，你会安心只被你。进隧道，等下就是要打开没来的，很轻像这样。OK， 今天的 content 我相信是做失败了的，因为封路。Oh my god， 我的袋鼠，怎么这样对我，就会停在这边了嘞？是前面啊？袋鼠看到吗？袋鼠的 logo 啊，哈哈。OK， 我们现在进去这个森林了，刮我看，哇，极危险一下，哇，这边会有马蛋蛋，快点看马蛋蛋，马的蛋蛋呢？好笑，看这个袁家路这个地方，为什么要放一个红灯绿灯呢 ？I so double faham 来呢。走路啊。哦，这个是临时搭建的啊。绿灯了可以走了。我走了，这个是临时搭的啊。哦，还有这样子的，果然跟马来西亚有很大的差别。OK， 我们开始进入森林了。然后录到一半，直接没有电了。啊，袋鼠的牌子。哦，那个车来往往，那里来没有？
哇啦喂！哇啦喂，什么都没有看到。他们这车全部在打野战。山上那么好打咩？下次我也打打看，在这边跟袋鼠打野战。Satu pun tak ada. Satu mati pun dia pun tak ada。哇彪哎，什么鬼？这么僵？我们出去了嘞！喂，出来一只就好了，我要回了，明天我要回来，你给我看一眼，我撒养你一下我就走了，真的真的，我没有骗你的吗？我那么诚实，你看。我老魏打瞌睡就是绝望了哦。我们衰，是我衰，不是我们衰。要紧啊，给你们看猴子啦，一只啦，还有一只。你要称自己为什么？猪？不可以，它是大象。他讲还有一个青角。现在袋鼠看不到啊，但你看野兔子，野兔子再看不到的话呢，你真的是够衰了咯。这个是什么动物？鹅啊，鸡呀，鸭。我老魏，什么这个地方什么路牌都有，鸭会走马路啊。对啊，要让它的。乌鸦会走马路啊？会，还会过斑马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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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听你吹，鸭会过斑马线，猪都会上树哦。OK， 各位，这个是脖子狸，哇，这个是狗狗电话拍的，你叫转过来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会听就有鬼，哇，诶，真的转过来，转过来，这个是我们马来西亚叫抹桑 ，OK， 果子狸，OK，Let's go， 我们去下一站，耶，喂，各位你们看，来，可以慢慢加进去，慢慢加钱了，慢慢加钱了，我可以下车吗？我忍不住了，我跑掉。各位，看，可爱，很近，很直，哇，很轻哎，你的电话。这个是野兔哦，这不是人家养的哦，信不信我下车去追它？各位观众，我们现在去突袭这两个，各位，超可爱的，应该是没有了是吧 ？OK， 我们向前点，跑掉。还会有什么？啊，不要跑是什么样 ？OK， 这就是野兔子，它跑掉了，好可爱。对啊，再近一点。应该没有什么动物了是吗？啊 ，OK 啦，它们跑掉了。看到耳朵吗？很可爱哦。看这个很可爱的东西，鸭子的路牌。OK， 我们看兔子，来走。好像我的司机在哪里？对哦，要睡觉啊。我老喂，那可以不等我就回家睡觉了。啊，这边还有一只。看到这边。啊，那。等下，嗨，拜拜，乖哦。现在我们最后的机会去看多一次，有没有办法可以看到我的袋袋？让我用。没有袋袋，音乐响起了，正是时候，真想高歌一曲，唱袋鼠之歌。哪里有袋鼠？告诉我。能不能够让我拍电 flow？ 为什么路这么安静？所有袋鼠都跑到了哪里？有没有口罩一个给我？袋鼠说了太多，全部不见了。也许时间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排不到的毒药。看不见袋鼠，你到底要怎么办？
你的身影这么近，我却抱不到。没有袋鼠，开瓶还是会绕。没有袋鼠，我也能自己在。哇，厉害耶！没有了，我憋不住了。这样。有，前面怎么样？非常危险哦。心太乱，看不到袋鼠。心太乱。OK， 最后就是看不到袋鼠，可是看到野兔跟脖子狸，算是缺掉一个，赚到2个。OK， 这样上次那个 vlog 我就不要放袋鼠了啦，我就把上次拍袋鼠放在这边，当做我看到，哎呀，讲出来了，哎呀，不行。嗨，好了。嗨，好了，拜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回来吧。我回去放亮咯，这边。拜。OK， 我感谢狗狗，现在是1点13分把我带出来看袋鼠，为了完成我的愿望。我希望有机会我还可以再来见到你啊，因为你很可爱呀，我太爱你了。谢。这22天他的照顾就很像把我当弟弟这样。然后希望未来我们还有机会再见面，然后对，还有更进一步的合作。OK， 那这样我的 video 先到这里了啦。然后这个 vlog 这个 video 出来的时候，我应该已经在马来西亚了。OK， 谢谢你们的收看。OK， 我们下一集再见啦，拜。讲的是拜。